格为羞辱。是为以战止战，战止杀。他们以血铸剑，世道成魔。想不到那天下第一的神皇剑，竟然落在了修罗老魔的手里。若不阻止他，不知又要有多少无辜的人死于他剑下。叶苍穹，你危害苍生，无恶不作，人人得而诛之。今日吾等八大正派集结于此，便是你的死期。罗天大圣，10年前你就是我的手下败将，现在不过是多带了些杂碎，就壮了胆，敢在我面前叫嚣。叶苍穹，滥杀无辜，罪恶滔天！今日我必要替天行道，交出神皇剑，我或许还能考虑留你一条全尸。韩凝霜，你我相识多年，我岂会不知道你怎么想的？替天行道，可笑！你们这些所谓的正道，个个道貌岸然，说到底，不过都是觊觎我神皇剑的鼠辈罢了。休要听他妖言惑众，大家一起上，拿命来！可惜我距离剑道巅峰只差一步，不然这区区10万杂碎根本不配做我的对手。就算如此，我能让你们一起陪葬！他居然使出神皇剑了，他这么快就领悟了那一招！血库破剑！3年一度的弟子试炼大会，是我们灵剑宗最重要的考核，将判断你们的修行资质和未来的去处。此剑乃是我宗镇山之宝，你们以此上前接受剑气洗礼，能扛过越多，资质越好。每人只有1次机会，你们一定要好好把握。第一个，雄壮。到，熊师兄身体素质这么好，应该能承受不少刀剑气吧？我准备好了，来吧。不是吧？熊师兄竟然连1道剑气都没扛过去！雄壮0道剑气，无资质。下一个，魏玄。坚持不住了，已经到极限了。我5道剑气，下等资质。5道剑气吗？看来能扛过20道剑气的弟子，可遇不可求啊。虽然天才是少数，但勤能捕捉，那小子是最刻苦的，不知道是否有奇迹发生。下一个，叶苍穹。叶苍穹，还没死。这里是灵剑宗的弟子试炼大会，我竟然回到了18年前。怎么不敢走上去啊？听说你特意为了这次考核在瀑布里彻夜苦练，只可惜剑气的力量不是光靠努力就能抵挡的。每5道剑气的强度都是一道分水岭，尤其是那第20道剑气，连悬崖都能劈成2半。我好心奉劝你一句，可别为了充面子把小命都搭进去。奉劝我啊，你也配？奉劝我，你也配？这小子的未央是怎么回事？浑身无法动弹。叶苍穹，轮到你测试了，还不快上来！他就算再逞能，也抵挡不了几道剑气，说不定还会被直接劈成2截。还真是久违的场面。上一世，为了证明自己的资质，我不惜自伤根基。这9道了，还有最后1道。接下来第20道就是上等资质，绝不能让凝霜看扁。最后非但没能得偿所愿，反而成了同门的笑柄，落得被扫地出门的下场。第12道、13道、第19道，果然重活一世，曾经这具躯体还是弱得要命。不，或许还是有些不一样。第20道剑气，叶苍穹，等死吧！什么？剑气发射到一半就断开了？这是什么情况？果然，没想到神皇剑也跟我穿越回了那个时空。虽然陷入了沉睡，不过威慑力也足以让位列地界之首的巨灵剑不敢靠近。所以刚刚才能驱散。好啊，既得神皇剑，我倒要看看这一世谁还能挡我。长风长老，这怎么计算？这小子身上藏着什么秘密，能让巨灵剑都记得他？巨灵剑的发射戛然而止，这剑自试炼大会创办以来，可从未失灵。弟子叶苍穹共扛剑气19道，按理来说是中等资质，但考虑到意外，你是否愿意继续接受测验？回长老，弟子已到极限，还是不要暴露太多。这次没落个残废，算你走运。看我的！大延七大世家，周家的长子，靠着家底，平日里估计没少吃补药，外刚内虚，2年就会被反噬，用来滋补神皇剑倒是不错。周元27道剑气，上等资质。不愧是周师兄，该不会创下这一剑的记录吧？不知道凝霜师姐能接下多少剑气？据说她已经突破巨气近9段了。师姐好美啊，好像仙女下凡，气韵绕体，不愧是宗主亲自选中的。
也许这一剑能诞生挑战30道剑气的弟子呢。27道，已经超过周元师兄了。第30道剑气，韩凝霜30道剑气，上等资质。师姐的天赋果然恐怖。苍穹哥哥，我做到了。恭喜你啊，灵剑尊者韩凝霜。苍穹哥哥，我好害怕。别怕，有我在，你不会有事的。去死吧，小鬼们！孩子们，你们没事了。你我当年被灵剑宗的碧落仙人救下，来到灵剑宗，我们一起修炼，形影不离。你成长飞速，而我依旧原地踏步。上一世，在我身负重伤的时候，你跟宗门其他人一起将我扫地出门。我的伤还可以治好，我们还可以并肩作战。可最后，你却还是离我而去。那一刻，我终于明白，这个世界上唯一能依靠的只有自己的力量。过去已死，此生我将只以剑为伴，以血为誓。这一世，你也只能是我的其中一块垫脚石罢了。这里是镇剑石阵，剑池里的剑多沾染了凶煞和血气，非常危险，时不时就有剑灵试图逃脱。剑池分内部、外部与禁区，尽管宗主已经设下阵法阻挡煞气，但你们在外部活动的时候也一定要多加小心。现在你们根据测试结果到不同的区域领悟剑意，并契约剑灵吧。杨暮雪、何萧、陆三低等资质前往翠竹域，林寒、竹菲菲、落花域、叶苍穹、星辉域、韩凝霜、周耀、灵光域。听说灵光域的剑最精纯了，说不定能跟玄机剑灵签订契约呢。叶苍穹，你的资质只能去星辉域了，希望那里的剑不会让你太失望。剑的强弱不在于品质，而在于持剑之人。苍穹一定能契约属于自己的那把剑的。我等你的好消息。那就借你吉言了。切，那小子凭什么那么受凝霜青睐？我倒要看看他能契约个什么出来。现在阵法已解，各位可以进入剑池了。这里就是星辉域了。剑池里的剑虽然已经依据区域划分品阶，但剑灵们经过长久的厮杀，品阶也会发生变化。记得7、8年前，星辉域就发生过剑灵暴动，死伤了7、8名弟子，震动了整个宗门。而暴动的就是这把名叫飞跃的剑。找到了，不错的力量，至少是玄阶。留在这儿，真是委屈你了。你想要控制我吗？反应倒是很快嘛，小哥哥。就只有这种程度吗？你比我想象的更加难缠，这样的你一定很美味。我的血煞之力加上媚术，你无路可逃。来吧，小哥哥，让我们忘记一切烦恼，让你的血液成为我的养料吧。可惜了，你的幻境对我无效。不过是个巨气境4段的小子，竟然能破坏掉幻境，别妄想这样你就能契约我，你还不够资格。结束了，你的命运到此为止，去死吧！剑池外围有剑灵暴动的异象，从镇剑石的反应来看，起码有玄阶，不止玄阶，起码是中品，甚至上品剑灵。里面的弟子岂不是很危险？秦浪，随我一起，我们必须尽快赶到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这是什么力量？愿意臣服于我。神皇剑的威势持续不了多久，让他看出破绽，就前功尽弃了。臣服还是消失？不，别杀我！我愿意，我愿意。很好，那就与我缔结契约，成为我的剑灵，终生不得背叛。遵命，我的主人。应该是这里了，这里有煞气的残留，我感觉不到剑灵的气息，或者说，已经完全被压制了。叶苍穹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叶师弟，你居然收服了飞跃剑！是。天血剑终于到手了，是星辉域的方向。既然大家都到齐了，我来公布一下本次剑池器灵的成果。本次共有87名通过资质考核的弟子进入剑池，21名弟子契约成功。何萧、破风剑、黄阶下品，奖励灵石5颗。哎，怎么没有看到叶苍穹？怎么没见到叶苍穹那小子呀？听说星辉域有剑灵暴动，
说不定已经被吞了。就算不死，也伤得不轻。如菲菲，萤火剑，黄阶中品，奖励灵石10颗。都是那小子自找的。这回老大有青龙剑在手，肯定能拔得头筹。周元，青龙剑，玄阶下品，奖励灵石20颗。玄阶，不愧是周师兄啊！韩凝霜，天雪剑，玄阶中品，奖励灵石30颗。等等，按照咱们宗门的规矩，第1名的奖励应该是50颗才对。的确如此。叶苍穹师弟在星辉域契约了玄阶上品的飞跃剑，但因为受伤的缘故，已经提前回去休息了。你说什么？他只不过是聚气境4段，怎么可能契约得了玄阶呀？还是玄阶上品剑灵，这不可能！苍穹哥哥竟然……人宗门，今日便是你们的末日！启动护宗大阵，无论如何都要守住这里。赤月神君，你休想得逞！愚蠢的人类，接受你们的宿命吧！曾一剑毁掉了整个宗门的赤月神君，死在他剑下的人类不计其数。他是飞跃剑的前主人，难怪过去1000年，飞跃的力量也在天阶以上。这点血量远远不够，想要提升飞跃的力量，我们就需要更多的血。奔狼谷收集狼牙，你确定要接这个任务吗？是的，我确定。可是这个任务很危险，需要聚气境7段以上才能前往，要不要再考虑一下？哟，这不叶苍穹吗？凭你个聚气境4段，也想去奔狼谷送死啊？那边的狼王可嗜血成性啊！师兄奉劝你，还是乖乖在宗门里苟着吧。周元，你是在担心我，还是怕我像上次那样抢了你的风头？叶苍穹，别以为有飞跃剑你就不是废物了。上次只不过是你走运而已，你别太嚣张。我的事情犯不着你们操心，要是怕了，就像你自己说的，苟在宗门里别出去了。叶苍穹，这是在自寻死路，看我不叫你去无回！第13指，外围的狼已经清除的差不多了，该继续深入了。在飞跃还没吸满血气之前，还是避免跟狼群正面冲突。这是哟，看来收获的挺不错嘛。当是谁？原来是你们几条臭虫。你说谁是臭虫？嘴巴放干净点儿。叶苍穹都死到临头了，还这么嚣张！交出所有的狼牙，我们还能考虑放你一条生路，否则就等着困在这里，被狼群撕碎吧。影附阵，你们真以为这小小的阵法就能困住我？飞跃，剁掉他！遵命，主人。我的肩膀！二弟，不堪一击！叶苍穹竟敢触犯门规，对同门出手！你们设下陷阱在先，现在却反过来指责我。叶苍穹，我跟你拼了！这不可能！哥，叶苍穹，快住手！这样下去会引来狼王的。狼牙我们不要了！糟了，来不及了！是狼王！跑，快跑啊！你疯了吗？待在这里，老子会送命的！周师兄，那是你，求你救救我们！弱者的求救声，倒真是格外刺耳，减轻了他们的痛苦，也算是救了他们。数量太多了，尽快离开这，提速服务。看来他不会轻易放我走。飞跃，我们一起上！是。就你现在，血月惊奇。外皮太坚硬了，但是有飞跃剑的血气侵蚀，并不是毫无胜算。飞跃，继续攻击弱点，不要让他喘息，使命缠绕。主人，当心！
我的屏障也支撑不了多久了。飞跃，我有个计划，需要你全力配合。叶苍穹，就老实在里面等死吧！飞跃，释放你的所有血气，来引导剑气，我要一剑破开这雷网，解决狼王，狼群自然会散开。我们只有这一次机会，全力一击。明白了。去死吧！狼王已死，还有谁？主人，你还好吧？我找个地方休息。遵命。主人不要误会，我是怕您消耗过度，才用身体里的血气温养您。还是要尽快提升境界。刚才若是没能一击毙命，后果不堪设想。飞跃，我打算利用你体内的血气，一同修炼赤炼功法，你我一起提升。主人，我愿意为主人赴汤蹈火，但这赤炼功法是什么？赤炼功法是一种能够吸收他人血气，转化为自身修为的功法。吸收他人血气，转化自身修为，那我岂不是？不必担心，只要使用赤炼功法的人不会主动摄取血气，便能互相利用，共同增进彼此的修为。好舒服啊！好充盈的血气，不仅身上的伤口在不断愈合，而且修为还在节节攀升，力量在增加，就是这种感觉。哇！聚气境9段，这里能提供的血气所剩无几，是时候回去了。这么多，本狼谷的狼不会都被你杀完了吧？总共是1753颗灵石，灵石太多不好携带，建议师兄兑换一个初级储物镜哦。现在灵剑宗的弟子有折扣优惠，原价1000灵石，只要700。狼牙在宗门内的价格只有外面的1半，还不包括3到5成的利润抽成。不过储物戒倒是便宜不少。我要1枚储物戒，剩下的狼牙帮我换成血晶石。好的，师兄，东西都打包一起了，那走啊！叶苍穹，这不是周师兄吗？只有你活着出来了，他们呢？他们不都被你害死了吗？那好像是叶苍穹啊！他不是跟其他几个弟子死在奔狼谷里了吗？刚刚叶苍穹说害死是什么意思啊？跟周师兄难道有关系啊？你少血口喷人！那2个人，一个被你斩断手臂，一个被你砍成重伤，害死他们的分明是你！怎么可能？这绝不是聚气境4段的力量，怎么变得这么强？还不够的话，我可以再帮你回忆当天更多细节。就算他隐藏实力，也不可能在雷电狼王面前活下来。他使用了禁术，在宗门修行禁术可是大忌。叶苍穹，你要被废掉修为，逐出宗门了。到聚气境9段，普通的血气和血晶石的作用已经不大了，还好有这个。那天运气不错，狼王调出了玄界金魄，那只狼王的修为与断体境中境的修士相当。比起交出这颗金魄，不如到外面碰碰运气，看看能不能卖出好价钱。姑娘从哪里来的？有没有兴趣喝壶茶呀？哎，你干嘛？是我先来的，明明是我先！就你这么丑的癞蛤蟆，还想吃天鹅肉？诸位，这是我娘子，各位若是有什么请求，在下可以代劳。这么早就嫁人了？散了吧。要和我一起进去吗，娘子？等徒子，恭喜您售出玄阶雷金魄，收益为4800灵石，扣除手续费以后，还剩下4360灵石。竟然比预想的高出了10%左右，该不会是他吧？没想到碰上财主了。各位贵客，我是珍宝阁的拍卖师王富海，贵重珍宝的拍卖即将开始，请各位移步至拍卖大厅。谁让你坐这里的？难道姑娘身边还有其他人同行？只是想要告知姑娘，方才只是想为你解围，无意冒犯。叶某在这里
向姑娘道歉了。没关系，还不知道怎么称呼你。叶修，雷佳佳，欢迎大家来到珍宝阁。今天我们将为大家展示一系列珍贵的法器、功法和灵宝。这些宝贝都是经过万象阁鉴定，大家可以放心参拍。万象阁，天玄大陆最大的商会兼情报系统，售卖万物，阁主更是仙王境绝顶高手。这珍宝阁的宝贝竟然能得到万象阁的鉴定。现在展示的第一件拍品冰魄剑，起拍价5000灵石。我出6000、8000、10000灵石、2万，不过是一把玄阶宝剑，看来这拍卖行里有不少行家。38000灵石。38000灵石，成交。唉，第二件拍品，失传已久的火系功法炎龙诀，起价3000灵石。中规中矩，不是什么稀罕的功法，修炼方向与我也不相符。第三件拍品，灵果项链，不仅能增强修为，还能抵御毒素，起价10000灵石。灵果项链倒是不错，但现在我手里全部的灵石加起来，才不到5000块。看来今天很难出现什么惊喜的展品。接下来我要展示的是重磅法器，地阶上品法器雷鸣环，起拍价10万灵石。雷鸣环是一件蕴含着天雷之力的法器，由天雷精粹锻造而成，坚硬无比。其外形由9枚刻着铭文、环环相扣的圆环组成，能与雷电共鸣，是雷系修者的不二之选。起拍价10万灵石。20万灵石。30万、40万，我出50万。外观倒是仿得挺逼真，不过真正的雷鸣环70万，应该还在那个家伙身上。25万灵石。这位姑娘出价85万灵石，还有没有更高的？85万灵石。90万灵石。100。地阶中品的法器品质再好，最贵也不过100万灵石。雷姑娘何必为了个赝品如此执着呢？品，真正的雷鸣环在雷电之力的激发下，会形成特殊的雷电阵图。如果雷姑娘还记得图鉴里的阵图，可以催动雷电之力，对比一下。果然不一样，竟然被他说中了。他们搬出万象阁，只是为了让你们放松警惕罢了。这些席位里有很多拍卖行的托，专门为了你们这样的肥羊哄抬价格。真拿我当冤大头了，太开心了。各位，如此稀缺的地阶中品法器雷鸣环，可遇而不可求啊！我放弃竞拍。无妨，后面肯定还有姑娘更中意的拍品。该死的小鬼，竟然坏我的好事！今天多谢你了，要不是你，不知道要被他们算计多少。一开始我还把你当坏人来着。我要见你们珍宝阁的鉴定师，我这东西可是宝贝。鉴宝师都看过了，你这东西就是垃圾。别在这耽误我们做生意。上次绝对是他大意了，这千真万确的藏宝图绝对能找到价值连城的宝贝。我真的很需要钱。那你按照藏宝图去找不就可以了吗？虽然只是残片，但价值至少也有100万灵石，还不包括秘境里的宝藏。我愿意出5000万买下你的羊皮纸，如何？你愿意买？你就说卖不卖吧。不行，这羊皮纸是我们家祖传的宝物，至少1万灵石。这只是残片，并不完整。想要得到后续的藏宝图，还要靠机缘。若是没有这个机缘，你这残卷便等同于一张废纸。而且你这副身体已经是修炼受损，若不能及时调理，怕是会折损根基。除了5000灵石，我再加一张能治好你伤的丹方。好吧，成交。有人在跟踪我们，小心！他们是谁？风盾，起！你不是雷系修者？出门在外，总得带一点底牌防身。这2个斗笠有点古怪，话也不说就动手。又来了，能不能讲点道理啊？雷电王，展开！血幕降临！挡住了。你休息一下，我来牵制他们。血雾剑气，斩！嚯！飞鸿之舞，这是剑灵，死吧！好厉害，我感受不到他们的血气。等等，他们身上好像有东西，他们不是人，是傀儡！
谢。你们两个小辈倒是有些本事。果然是你。我们和你无冤无仇，为什么要杀我们？断人财路如杀人父母，你们不知天高地厚，竟敢搅黄我的生意，这笔账自然要算在你们头上。我要把你们碎尸万段。这是断体剑。冰火傀儡至少要在聚气境巅峰，能一次性操作2只傀儡，境界至少断体4阶以上。不要硬拼，你们两个分别去对付傀儡，我来找他的破绽。了解，那只火傀儡就交给我了。这破铜烂铁，看我不把你拆了！小心背后，多谢，差点就中招了。到此为止吧！给我爆炸！可恶！你的傀儡已经完了，现在该轮到你了。飞跃斩，防御网，有这点能耐？还没完呢！凤凰斩。小鬼，是我小瞧你了。如果你觉得这就结束的话，就太天真了。你们把我的艺术品破坏成这样，我要你们用躯体来偿还。让你们见识一下重击傀儡，冰火巨人。这是什么东西？气息比之前强大了好几倍。叶苍穹，你的女人在我手里，你是想救她呢，还是她呢？在笑？不过是2个女人而已，也配拿来威胁我？不过是2个女人而已，也配拿来威胁我？叶修，不见棺材不落泪是吧？那我就先从这个小美妞开始，冰火巨兽，我撕碎她！既然真的无动于衷，那我就把另一个也……现在该轮到你尝尝魏叔父的滋味了。幻境是什么时候？是那个时候，他表面与我搏斗，暗中布置幻术。这小鬼年纪轻轻，却老谋深算。关键是那个魂核是吧？只要你把那个摧毁，你的傀儡也就彻底完了。你敢？试试不就知道了。可恶，中了吃管术！等等，有点不对劲。不好，他要自爆！你们快找掩体躲起来！没人能摧毁我的艺术品，一起毁灭吧！没想到就在刚刚被突破了。叶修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拍卖行的那个人死了吗？还不清楚，你伤得很重，先躺好。哥，你小子竟敢伤害我的妹妹！哥，你误会了，是他救了我。救了你？我看他是别有用心。不管怎样，我必须带他回到天雷宗亲自审问。大炎7大世家雷家，猜的果然没错。雷娇娇的哥哥应该就是天雷宗少主雷凌风，救了人却反被怀疑。早知如此，还不如让他自生自灭算了。如此大言不惭，今天我一定要让你好好尝尝教训。我不会让你伤害他的。你要是非要对他动手，就先杀了我吧。哼，一个女孩子家，哪里懂得人心险恶？我只知道，如果没有他，我现在就已经死在这里了。罢了，我可以不勉强他回天雷宗，但你必须立刻跟我走，听从父母的安排，以后不许再私自跑出来。我答应你。再有下次，你知道会是什么下场。我哥虽然对你有些误会，但他其实是个很好的人，只是太担心我了。这是天雷宗的雷符，如果你以后遇到什么麻烦了，只要拿出它，就能获得天雷宗的庇护。多谢。叶修，我们还有机会再见吗？收了你们天雷宗这么重要的东西，这个人情当然要还。等到雷明环现世之时，我会亲自带你去雷鸣山去。啊！还有，我的名字不叫叶修，叫叶苍穹，后会有期。没想到这次出去竟能和天雷宗结缘。虽然天雷宗只是位居大炎7大世家中流，但日后
或许也能为我提供助力，不算太没用。倒是这个，飞跃，你可知道地图残片的来历？这上面有神君的气息。神君？难道是赤月神君留下的秘境？这里可是叶苍穹的住所。我就是。叶师弟，3位长老召见，他们现在正在思虑堂等你。思虑堂。叶苍穹，你可知为何召你前来？弟子不知。听说你们在奔狼谷执行任务时遭遇了狼群的围剿，你是如何突围的？没记错的话，此前你还只是聚气境4段。有人说你偷学了境术，果然是周元那鼠辈。回禀各位长老，弟子绝未沾染半点境术，全靠飞跃剑在手，才能九死一生，逃出奔狼谷。那飞跃剑乃是玄阶妖剑，你一个聚气境4段的弟子是如何收服的？弟子多年来苦修剑法，虽未有太大的突破，但对于剑的感悟却远超常人。飞跃剑与弟子之间莫名契合，或许就是所谓的剑缘吧。剑缘？的确，剑缘之事虽玄之又玄，但并非没有先例。我灵剑宗历代弟子中，也曾有过几人因剑缘而收服了上等灵剑。2位长老，你们怎么看？飞跃剑乃玄阶妖剑，其凶险之处远非普通灵剑可比。若非实力足够，根本无法驾驭，稍有不慎，便会反噬自身，酿成大祸。叶苍穹，你在使用飞跃剑时，可曾察觉出有何异常之处？异样的话，当陷入绝境时，剑灵自身便会散发出一股强大的杀意，引导弟子去战斗。但好在，弟子每次都能及时控制住他，不让他暴走。口说无凭，我倒要看看你如何控制住他。断体境。3位长老，飞跃剑已经被我控制住了。不过3个月的时间，你竟然从聚气境4段提升到了断体境。弟子在奔狼谷面临生死危机，日夜修炼，机缘巧合之下便突破了。好，短短3个月便有如此成就，实属难得。有了断体境的修为，你驾驭飞跃剑就更有把握了。但你也要谨记它的凶险之处，绝不能掉以轻心。多谢长老提醒。你既已顺利突破，按照宗门惯例，你可拜入任意一分，成为核心弟子。今日我们3个都在这里，你心中可有心仪的选择？若拜入我门下，我会全力助你成为我宗栋梁之才，在宗门大比上拔得头筹。灵兽峰乃我宗灵兽汇聚之地，我可为你挑选上等灵兽，传你御兽之术，助你修炼。长风长老心思相对单纯，拜入其门下，日后行动会通畅许多。玄木长老掌握着最好的资源，但心思最为缜密多疑，也意味着要时刻处于他的掌控之下。灵枢长老介于两者之间，除了剑道外，还精通御兽。宗门资源虽不及青云峰，但相对自由。多谢3位长老的厚爱，弟子心中已有选择，愿拜入灵枢长老门下，为宗门效力。好，你有此选择，我甚是欣慰。你加入灵兽峰，我定会倾囊相授。既然你选择了灵兽峰，那我便不再多言。以后如有所需之处，也可到我苍松峰来。弟子定会努力修炼，不辜负长老们的期望。很好，今日就先到这里，明日我会安排人带你先到灵兽峰熟悉一下。那弟子就先行告退了。此子虽然表面恭敬，心性却颇为复杂。
选择灵兽峰，或许是另有图谋。灵叔师弟可得睁大眼睛瞧着，别被他给蒙骗了。墨玄师兄所言也不无道理，不过他既然选择了灵兽峰，那便是我灵兽峰的弟子，我自会好好观案他。若真有不妥之处，自然会及时处理。师兄，你就放心吧。鹰执事，属下有要事求见。何事？灵剑宗的小子公然与我珍宝间作对，还毁掉了我的冰火巨兽，我一人难以战胜他，特意来寻求鹰执事的帮助。竟能摧毁你的冰火巨兽，可查明是灵剑宗何人？是一名叫叶苍穹的剑修。叶苍穹，此事我已了然。正好近期我亦有事要前往灵剑宗，便一并处理了。啊，多谢影执事。师弟，欢迎你加入灵兽峰。叶苍穹，我叫云瑶，你叫我云师姐就好。云师姐，除了和宗门其他地方相同的藏经阁、修炼场、炼药堂之外，灵兽峰最特别的地方就是灵兽岛了。岛上灵兽种类很多，灵兽峰的弟子可通过提升宗门贡献值，获得到灵兽岛契约灵兽的资格。你若能驯服一只，修炼时便可事半功倍。那边是水系灵兽的栖息地，有珍稀的水灵鲨；这边是陆地灵兽的家园，有强大的眼甲兽。空中则是风系和火系灵兽的天下，比如火灵雀和风翼鼠。不过驯服灵兽可不容易，不光需要耐心和技巧，还需要足够的实力。这些以后你慢慢就会接触到的。时候不早了，我带你去新住所看看吧。有劳师姐了。这里虽然简陋些，但灵气充足，适合修炼。的确很亲近，有劳云师姐。还有这个，这是我们灵兽峰的玉简，遇到问题你可以通过它来联系我和其他同门。云师姐，你胳膊上的伤势？哦，这是我在喂养火灵狐的时候被抓伤的，大概是到了春天的缘故，那些小家伙的性情会变得有些急躁，倒是没什么大碍。多谢师弟关心，我还要再去留意一下那些小家伙，还有什么问题我们一简联系。师姐慢走。飞月，你之前说这上面有神君的气息，莫非这地图残片和赤月神君的秘境有关？回主人，这地图所指向的地方正是神君曾经闭关所在的终结谷，那里被强大的封印保护着，哪怕是化神强者都难以接近，只有依靠地图记载的暗道才能抵达。其余几个残片的下落在哪？散落在天玄大陆各个角落，我只知道其中一个被炎宗所夺，还有一个落在黑风谷幽离谷主的手里，其余就不得而知了。炎宗和黑风谷，看来想要集齐全部残片，倒是有点挑战。不过，赤月神君秘境里的宝藏，我一定要全部得到。小家伙，你也想跟我们一起去吗？哎呀！风翼鼠性情一向温顺，怎么会突然伤人？这血不正常。那是……找到你了，风翼鼠群！该死的畜生，躲开了！主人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已经用血气将毒性控制住了。可风翼鼠的血液本应没有毒才对啊。他们是被毒物操控，才染上了毒性。操控者应该就在这灵兽岛上，而且这种用毒物操纵灵兽的方法，正是黑风谷的秘术。哼，还没等我过去，他们竟主动找上门来。主人有何打算？不急，看看他的目的再行动。我们先到云瑶那里去一趟。多吃点，长胖了才招人喜欢。你们怎么了？你们怎么了？救命啊！火灵狐疯了！叶师弟，你怎么来了？刚刚遭遇了风翼鼠群的袭击，我怀疑有人在操纵岛上的灵兽，
想到你胳膊上的伤，就来看看你这有什么异常。现在想来，最近确实有一些灵兽表现得不太对劲，开始还以为是季节的缘故，看来是我想的太简单了。我们可以去一趟灵兽岛，看看能不能找到灵兽异常的原因。好，长老们正在商议宗门大比的事宜，我们可以先调查，再向他们汇报。只是不知道灵兽岛这么大，应该先从哪里入手？云师姐，你看这些血液，循着血迹跟踪过去，神识开。找到，这些痕迹延伸向水源地的方向。要是水源受到污染，麻烦可就大了。何人如此大胆？事不宜迟，我们赶紧过去。岛上的灵兽都要接触水源，只要控制住水源，就能最快的控制灵兽岛。果然，我们得找到源头，阻止污染再继续扩大。别过来！有人在附近。快呀，坚持不住了。苍穹哥哥，是你。师妹，你醒了。身体里的毒性暂时控制住了，但想要彻底清除，还需要用丹药疗养。多谢师姐。之前发生了什么？你怎么会受这么重的伤？说来话长，原本我是来这里挑选灵兽的，发现了一只灵兽的样子很古怪，便过去查看。没想到它竟突然攻击我，之后我又遇到一些类似的情况，才发现事情没有这么简单。我顺着水源找到污染源头的山洞，发现了一个很可疑的黑衣人。那人实力很强，至少是神意境的修为。我才刚刚突破断体境2段，仅仅是接了他2招，就被他打成重伤。幸好我逃了出去，再后来就是你们看到的样子。能够避开护山大阵，潜伏到岛上下毒，此人背后的力量绝不简单。我们得赶紧将这里的情况报告给灵书长老，不能再让更多的灵兽受到伤害了。苍穹哥哥呢？他怎么样了？他一直在外面把守，附近变异的灵兽越来越多了，刚才已经遭受了几波攻击。不过他没事，你放心吧。多谢你啊，苍穹哥哥，要不是你及时出现，我恐怕凶多吉少。同门之间，举手之劳罢了。苍穹哥哥虽然救了我，态度却这么冷淡，以前的他不是这样的。云师姐，你带着凝霜回宗门休息吧，这里就交给我。你不跟我们一起回去吗？这里太危险了，你一个人。放心，我自有分寸。毒渊术，果然是黑风谷。没想到你这么快就能找到这里，只好提早送你上路了。我和执事素来无仇，何必赶尽杀绝呢？更何况，我身上也许有你们黑风谷想要的东西。你不过是一个断体境的小子，只要我伸伸手就能捏死你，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谈判？你来这里的目的，是为了这灵兽岛的魔物。什么？你怎么知道它的存在？哼，前世灵兽异变，引发了骚乱，引得沉睡在海底的深渊魔鲲苏醒。黑风谷的3位谷主前来收复，灵剑宗3位长老出门对抗，险些不敌。最后宗主碧落真人出手，才将3位谷主击败，并且收复了深渊魔鲲。你先答应我的要求，我才能回答你的问题。不说是吧？那我就让你和秘密一起埋葬。我身上带着宗门的玉简，一旦我死在这里，玉简便会自动传讯。你们黑风谷的阴谋将在第一时间传到灵剑宗，想必执事也不想计划败露，被黑风谷的3位谷主问责吧？你竟敢威胁我！执事大人，你也是聪明人，应该明白我双方都有各自的利益，与其在这里拼个你死我活，不如合作，各取所需。你想要什么？帮我引进黑风谷的幽离谷主。真是滑稽！琉璃谷主是黑风谷3大谷主之首，岂会见你这杂碎？看来执事是不愿意帮我这个忙了。别，有话好说，
难怪王父还会栽在他手里。明明伸手就能碾死他，却偏偏拿他没有办法。只是幽离谷主行踪一向神秘，连我平日想要见他一面都异常困难，更何况是一个名不见经传的灵剑宗小辈。这个倒不用你操心，只要你帮我把这个带给幽离谷主，我相信他一定会感兴趣的。事情做得怎么样了？已经按照谷主的意思照办，只是途中发生了一些意外，特来和谷主禀报。发生何事？一个灵剑宗的修士想要见您。是那3位老头，还是一直闭关修行的碧落真人？都不是，是一个断体境界的小子。我看你是活腻了。谷主息怒，这是那小子让我带给您的。有趣。捕捉深渊魔鲲一事，是否按照原计划进行？不急，半年后是灵剑宗宗门大比，等到那时行动也不迟。在此之前，我要先会会那小子。灵兽岛上的水源被污染，导致灵兽们出现异常。水源附近还发现了黑色的符文，似乎是某种邪术的痕迹。弟子推测，可能是有人故意而为之。水源被污染，他们果然不安分。你做得很好，这次的调查很关键，我会派人去处理这件事，同时加强灵兽峰的警戒。云瑶，这段时间你也要多和苍穹多留意灵兽岛上的异常，处理变异的灵兽。是，师父。现在你2人随我到修炼场来，你们调查灵兽岛有功。再者，宗门大比在即，你们既然是灵兽峰的弟子，我自然要竭尽所能。剑法是灵剑宗弟子的根基，今天我便传授你们一套灵犀剑法。玄阶上品剑法，这灵书真人倒是比想象中的大了。灵犀剑法共有9式，每一式都讲究着剑与灵力的结合。这套剑法的关键在于灵犀，剑法的威力并非来自剑招本身，而是来自你们对灵力的掌控和对剑意的理解。弟子明白了，这套剑法的核心在于心剑合一，只有真正感悟到剑意，才能发挥出它的威力。不错，孺子可教。弟子才疏学浅。无妨，你对灵力的掌控已经很不错了，但剑意还不够。记住，剑法的灵魂在于意，而非形。弟子受教了。苍穹，你也来试试。好厉害，他竟然这么快就掌握了。